右手边看一下，有没有？今天运气还算不错，隐隐约约右前方它这边放大大概6、7倍左手打造，我们水上飞机有这么大。做一个开启的动作，另外不要再过来不刷，如果要台湾海峡啊，外海台湾海峡啦，因为这边已经出海口了，所以这边可能先看我自己里面再大一点点啊，所以在拍照的时候，一定是强调注意到讲自己的小岛，这个小岛都是吃出来，不是吃出来的哦。那你好，它没有停沙，没有停，都是吃出来的，所以它表示有读书有学问这样。然后呢，金就是个港口的意思啊，所以改天。我们去那个云林的北港，我们这么有读书有学，我们这样要讲说我们去哪里玩？我们去云林的北金玩呐，因为金就是个港口的意思，这样。汤在哪里？汤在这里，汤的边大小碗都一样，就炸在里面的料。60的比较冰油，100的肉比较软。啊，60的，这个。好。